哥爸爸真伟大，妹妹背着洋娃娃，妹妹妹妹哥哥。飞碟的下午就是要哥哥妹妹有意思。7月19号下午的2:07，欢迎来到今天的哥哥妹妹有意思，燥起来！让我们恭迎今日寿星华人女单女主持人、广播女神、钦点教母吴玛丽。谢谢大家，谢谢大家。今天就是我的生日，没有错。今天是为了庆祝我生日，你穿了新衣服吗？没错，没错，没错。今天为了庆祝你的生日，我今年真的想不到要送你什么生日礼物。我不是说不用送，我是不是说不用送？我打算今年我做的生日礼物就是今天做现场节目，我不迟到。全世界的白眼，一闪一闪让我眼睛睁不开，不要藏在你们的皮囊，好看皮囊大胆掉命紧跟在地上往过无泪，一个转身雷人把我妈的脸走出，你叫我现场，我耳机在听我自己的歌呢。哇，好美！我都没有夹头发，你快看，快给我一只眼睛，快给我一只眼睛！漂亮，漂亮，好光，好光！我今天出门，我没有想到啊，我想要一个新的生日愿望了。哦，今年广播女神有一个新的生日愿望，一样是客套的，是新的客套。好，哦，我希望我们每年都会觉得今年自己更赞，耶！哇！第二，我希望，录音间冷气可以再冷一点。现在变得要冷一点了。不是那么冷，但是现在有点太热了。我希望可以到个希望少康可以让我们有一个舒服的温度，刚刚好的，好。好，现在广播女神吹熄蜡烛啦！感恩赞叹，谢谢飞碟的大家，谢谢，爱你们，合作一下，等一下，你要跟他拍照，对小猫用力踢一脚。就是我们在过来的时候，不小心把蛋糕打翻，放在console台上面。
写作杂泥话题吧，脑袋思绪记录打进来先空起来，等待广告时间结束，问题先生先说嗨，等我说开始别抢拍，抓准时机把你接住，失散的烟雾攀附，提问是天赋，要怎么要怎么保持不坠落，墙上的挂钟在滴答滴，你刺破黑夜滴答吧 ，ring ring ring， 直到我这边一定有人答应，是谁接起会有谁愿意？墙上的挂钟在滴答滴，你刺破黑夜滴答吧 ，ring ring ring， 直到我这边一定有人答应，是谁接起会？Safari， 躺在 Safari 听不惯紧要的问题。Call me， maybe a Safari， 早餐的沙拉你加柠檬汁和柠檬皮。Call me， maybe a Safari， 每到夜里什么时间你都随意。Call me， maybe a Safari， a Safari。欢迎来到这个深夜电台，问题先生。听到歌曲来自于陈贤静。那么今天呢是广播女神生日，在第一个小时也欢迎大家可以打电话进来祝寿啦！感谢感谢，还是第一个小时我们一起来回 IG 很多的祝福讯息呢。你说每一个就一个说啊，这个谢谢你哦，谢谢。第二个小时一样有我们的青春之歌时间，在今天7月19号的哥哥妹妹有意思。墙上的挂钟在滴答滴，你刺破黑夜滴答 ，ring ring ring， 直到我这边一定有人答应，是谁接起会 ？Call me， maybe a safari， 躺在沙发里听无关紧要的问题。Call me， maybe a safari， 早餐的沙拉里加柠檬汁和柠檬皮。Safari， 一到夜里什么时间你都随意。Call me， maybe a safari， a safari， maybe a safari。我们的 call-in 专线呢是02-23639955 23639955。中的空位在不食人间烟火里面沉淀，让不着边际的红尘浮在空中，不时让它转个三圈，让你的心我的心在就当梦里赤裸的歇斯底里，没有任何空隙，又不想碰壁，就得请你跟我一起呼吸。欢迎来到我的梦梦的世界为之颤抖，南方的天空要撕裂般紧绷，路过的诗人投身汨罗江怒吼，北方的吃瓜群众为我而疯，在这里选择失控的人才配作为主角，你我都是初登这座梦境到了雏鸟，梦境好扯，被你不理自我怪异是否老了，抛锚的串线像手一波波照射，爱不准我那么照射出我的词句，清醒别千刀万剐，一时早已失去，一时不能自已，不能自己调节心率，就先各自兴趣看无用无的心语，这也出现了就不见那个他，梦里也跟我无缘的当了妈，当着他的面我能跟他说我爱他，我爱他的所有跟他脑中的东窗之麻、哎、让越来越重的口味在不食人间烟火里面沉淀，让不着边际的红尘浮在空中，不时让他转个三圈，让
藏你的心，我的心在这场梦里赤裸的歇斯底里，没有任何空隙，又不想碰壁，只有来请你跟我一起呼吸。欢迎欢迎来到我的梦梦梦梦，欢迎欢迎来到你的他的我的梦梦梦梦，欢迎欢迎来到你的他的我的梦梦梦梦，欢迎欢迎来到你的他的我的梦梦梦梦。今天的第一位祝寿者0223639955，嗨你好啊，嗨马克，嗨玛丽，你好，波源啊，对，就是祝生日快乐。你怎么听起来这么就不开心啊？没有，很开心啊。哦，好，那就好。啊，是这样，没有特别的事。玛丽，祝你生日快乐，谢谢你。我可以尬聊一个问题吗？有点无聊，请说。就是我，因为我今天其实还有看，其实几年前我们送的那个加薪卡那些东西，那个还活着吗？加薪卡？你现在很突然跟我聊《三国志》的内容吗？不是不是不是，是他们做的，他们做的，是加薪卡在啊，还活着，应该在我的柜子上面。好哦，那就好，因为那一张非常的大。那是我们第一次做这样的作品，是我今天早上还有去回听一下，我觉得很不错啊。好的，对啊，江郎才尽的作品的，拜拜，拜拜。未来呢，这个这么大的东西，这么占空间的东西，都会进到我们的摩尔空间。哇，我终于想到我可以放什么在摩尔空间了，放加薪卡。很棒吧？我要去整理上面那些东西，因为有一些东西真是大到，因为很多东西尺寸都很不固定，它就是也不能正方，它就只能横躺。可是当我们的摩尔空间有个十平大小的房间，我想要怎么放就怎么放，我想要立着放、斜着放、摊开来放，我怎么放我都爽。我只需要去定做一个柜子跟架子就可以了。哎、欸，我们的摩尔空间是不是已经快开始了？下礼拜，你有想那个立存的时候啊？干嘛？就是摩尔空间还要挖土吗？把人家破坏掉，这样不行吧？不是第一笔进驻的要是什么？我们会有个进驻仪式，还是会有个进驻直播，还是会有个进驻影片吗？哇！大家会想看这么？你说跟拍到我家，然后就我就住这了，怎样？就是哦，可是我家真的没什么东西哦，我觉得很无聊，没什么好拍的。没关系，没关系的。要进来还要打开密码锁，我也不知道我在里面，我怎么打开里面外面，我也不知道。哎、欸，我有看到吃吃公主会把一些东西放在她的摩尔空间。他放什么啊？好像很久以前的海报还是什么，就是也是一些看起来很废的东西啊。岁月变迁是这世界定的规矩，老天派我来保证它不会让你痛苦，就算错过朝霞夕阳一样美丽，我开着车陪你一起享受这段拥堵。悲欢离合确实没有预兆就会上演，坐不起来我也依然躺在你的旁边，拉紧我的手，他们系不上的纽扣，有你来帮助我就像年轻时的酒后。不要担心身体不再仗义，因为到时我也肯定被舞台忘记，但你依然 sway， 好像还站在舞台上面，一起散步，一起路过路易 B 的商店，当个 window shopper， yeah， 蹒跚步履，笑着回忆年轻时的炫耀，唱着 window shopper， 不知道也怕会变成什么面貌，与奔波的生活，等到以后再能补。以后的日子我们每天都能见，哎，回忆的碎片弯不下腰才能捡，我写给你的信等到老了才能念，不用赞美年轻，害怕脸上涟漪，我的眼里没有嫌弃，找出你担心的原因，一年一个年轮永远都不会变，要向岁月绕过你，你也要绕过岁月。baby 虽然总是默念佛也未央，就
习惯都清楚，时间叫人坚强，光阴的马车请你转速，让我的爱人勇敢，别怕别老。对面女孩看过来看着我，别再盯着镜子盯着自己手机摄像头。我总说可能问题源于你的视力太好，总说你正在衰老，害怕我会被拐跑。被我从没忘记爱慕你的初衷，迷恋你的特别，尽管我们都很普通。光阴的故事，说实话没经历也不懂，也只能珍惜眼前，为了不成为他的附庸。被岁月划过指尖，一切像梦境实现，就算被苦痛肆虐，那也是很久之前。我们现在拥有所有，就像埋下了火种，现在我为你歌颂，就只管牵着我走。baby， 仰慕你的自然，你的优雅。baby， 大声向你表白，虽然肉麻，但你了解我的真实冲动就化，守卫着你直到掉光我的头发。本就深刻的我们在更加深邃，看遍世间冷暖，感悟生灵无法分类。多少次相互鼓舞，多少次努力也不能美，即使一分之一的几率，想想有多珍贵。再不是 window shopper， 想要我都给你，从来不说假话，怎么样你都没理，骗你就让我变成哑巴。与我一起面对，别做个胆小的傻瓜。听到的歌曲呢，是来自于艾热跟王以太，这首歌曲呢叫做《别怕变老》。每到了夏天的时候呢，就会想起那一年的夏天所掀起的中国有嘻哈狂热。哇，那很久了耶！你要说久，好像也不过三四年前吧。那怎么？你觉得已经很遥远了？记忆的感觉很远很远。所以我觉得好像是现在进入到了网络时代当中，我们的注意力真的都变得很短，记忆力也变得很短。一个节目然后就算红了，它的续航力，对，它的商业周期也不会太久。就算呢今年很厉害的，很努力的想要再炒好菜，就是把以前的这些厉害的选手都找回来，不是素人海选了，可是真的就是第一季看哦，很开心很开心。第二季就是看到一半就不太看了，有点像全明星运动会。就第一季的时候我觉得哇太赞了，然后到了第二季的时候好像就已经没有看完了。但现在当然他们就很努力的要推出一些新菜嘛，就是想说全明星的话就是两队变三队，然后换不一样的领队，然后让大家感觉一下不一样的感觉。所以可能有新菜就会想说我来看看哦，对对，再回去看看。最近我又发现了一个运动类的实境节目吗？你说棒球了吗？对，他就是不是找素人了，或者说不是找明星了，我们就找这些他们真正是运动员，他们真的甚至有的就是拿过奥运金牌的人，但他们不会打棒球，他们在他们的项目是金牌。我把你们找过来，来教你们打棒球。你看了吗？我看了第一集，蛮喜欢的。只要承受，只要你愿当被悬浮台上，就不在你就可以下荣耀，生活比嘲笑，所以抛开自尊，用尽可肯应着迷雾，迷雾在迷雾，我惊觉自己在原地踏步，到底是谁把我心蒙住，不想再糊涂。
是不是能够指引我一条路，带我走上正途。迷路迷了路，我就彻底被这团迷雾困住，谁能够指引我一条路，带我走上正途。蔡健雅被驯服的像02-2363-9955。Hello， 你好啊。喂，你好。嗨，你是？我是 Patrick。Hi Patrick。你好，然后祝玛丽生日快乐，然后想起玛丽，顺便祝我后天生日的朋友生日快乐。朋友叫谁啊 ？Carlos， 好像去年我有打进来。所以你每年都会打电话进来祝他生日快乐？想不到今天刚好休假，然后。就打看看，我以为今天有很多人打，结果我怎么会这样？我很蛮幸运的。打电话祝人家生日快乐本身就很奇怪。哎、欸，以前是全满，我们接不完呢、欸。嗯，好啦，我是天选之人，谢谢你吧。Patrick 是我们认识的 Patrick 吗？不是，不是，不是。哦，我们认识哪一个 Patrick？ 我们认识巨巨 Patrick 啊，健身教练 Patrick。Oh.Okay. 那你说你的朋友是 Carlos？ Carlos， 生日快乐。谢谢，拜拜，拜拜。哎，刚刚说到这个怎么一开始声势很强，然后慢慢慢慢就掉下来，也是像波源今天打电话进来，你看他在前几年的时候也是号召大家做那个还有什么什么花什么手作什么有的没有的，那是大工程啊。然后一年做完以后就惊艳，就哇这个太棒了吧！然后第二年就是还要超过前一年，哇竟然还可以超越，太棒了吧！比赛没力了，他不需要给自己那么大的压力吧？我真的觉得放松一点。没错没错，我今天凌晨。就也没有意识到自己就是跨过十二点，然后是先看到花花讯息，然后之后我选择看的电影是食人鱼，好怕哦、喔！哈，食人鱼真的很可怕，你们知道吗？你为什么要看食人鱼啊？我就是很喜欢看那种在绝境的东西，或是之前那个《绿光战警》老婆那个《Gossip Girl》女主角，她也是在一个岛上，然后有鲨鱼，就是你要如何在那个绝境中突破？哎、欸，一群食人鱼冲出，就那整个湖泊都是食人鱼的时候，我出不去，怎么办？对啊。然后我游泳也游不快，我就被鱼咬到。你知道食人鱼，它先啄你一下，是因为让你那个血出来，因为他们是一渗出来，跟鲨鱼一样，因为他们是一群有系统性的。哦，这些都是里面的食人设定啊，不是真的食人鱼。他们会系统性，所以有一个人先弄出血之后，大家才会集体的攻击你，啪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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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太可怕了，真的太可怕了。我只是想问你几岁。你看食人鱼，你会怕的好不好？我会怕，所以我不会去看这个、啊。他跳下去，我在家里沙发，我吓到往后弹呢、欸。我最近在看什么？卡提亚最近突然找了一部2018年的韩剧来看，也是那种浪漫韩剧，宋慧乔跟朴宝剑。你说你男朋友还是女朋友？男朋友。哎、欸、哎、欸，这么久，你想说什么？你想说什么？他的评价我记得很微妙哎、欸，对他呢就是男生女生帅气，所有的演员呢就是我觉得跳的都不错，然后那个我记得氛围也蛮漂亮的，对，但是他就是一个被时代淘汰的产物。你说他里面内容是？因为他就比较像是我想象中的传统韩剧，传统浪漫韩剧，虽然浪漫满屋那种时期，对，虽然我也没有看过浪漫满屋或是冬季恋歌，就是他们的步调还是很慢的、然后那个公式都还是要在比较后期的时候他们在一起，然后会是被迫要分隔两地，然后突然思念彼此，对，然后给对方一个惊喜，然后看到以后要拉长镜头，然后奔向彼此抱那种秦汉秦祥林，那如果追求浪漫的看这部不是刚刚好？你不是最爱啊？你喜欢快节奏的韩剧浪漫泡泡？就是那个。
虽然这才差几年哦，三四年，可是你已经可以感觉到我们的注意力变得非常的破碎跟快节奏了。就是他的一个东西，比如说会想到什么东西，然后烟火，想到他们以前在古巴、哈瓦那怎样，那种我就一直快转跳跳，就是Netflix 也不是用快转的，它是用跳格一次跳五秒跳格，然后就看一下哇，这个东西你要花五格来拍哦，跳跳跳跳跳。这个东西要停这么久哦！天哪，每个人其实都在对戏剧做二次创作，哎、这个，你就是一个二次剪接师。真的是，他们就是为什么会没有办法卖？应该就是他们处在那个时代的交界点。你说大家已经不能接受这么慢的东西， yeah. 但你想想看，我们昨天看到一个非常快节奏的东西，我们也觉得很可怕。那个不叫快节奏吧？那个不快节奏啊？那个很支离破碎吧？那个、就是破碎、烂、烂节奏。不要逼我讲出来，不要讲，不要讲，真的不可以讲。我们回到食人鱼，大家就是最近去海域要小心，就是我的共感太强了。哎、欸，那个湖泊原本也没有食人鱼的，虽然有是地震，然后那个湖里面有个缝，就是你知道把它震开，所以有个湖中湖，然后有人要去，你不要笑，那很严肃哦。然后有人要下去探勘，然后说那什么东西，那些食人鱼就从那个缝中开始往湖泊跑哦。你又知道那部剧的 ending 是什么吗？ ending 是什么？就几千只的那个，你知道食人鱼湖泊附近会开什么趴？会开夏日电音趴，所以很多人在那边 dancing 热舞，比基尼辣妹，然后游艇，然后一艘一艘，然后鱼慢慢靠近，那时候。警长就已经在海上说：“报告报告，现在是紧急海域时间，请马上上岸。”还鸣枪变变哦，然后就是有那种死白目，就说：“没有关系，我们有啤酒，音乐 DJ 抓了 beat， 咚咚咚咚。”他们就狂被食人鱼咬，整个海岸都是血，都是血，救不完的人。然后你知道有个警察，他舍身救人，就像以前你知道老师要救小孩一样。他那个墙，他要打那些很靠近岸上会跳起来食人鱼，棒棒棒棒，子弹有用光了一天，他能怎么办？他把游艇后面那个引擎弄下来，变德州电锯杀人狂，然后就拿那个电锯，然后就在他最后是不是舍己为人，然后被吃掉？对，他就无聊编剧嘛，公式啊，他就被食人鱼吃，他就慢慢的倒下来，然后他的电锯就没有力，在湖中他的伙伴就说 No。我就问，明明你也不是真的很有生存意志的人，为什么很喜欢看这些东西啊？因为我想要看人家就是用尽全力逃脱，那种奋力一搏的感觉，那种奋力让我可以让你感觉到生命的感觉，就是、生命的可贵，生命的斗士。然后会珍惜你还活着。我不会珍惜，就是我、啊、就是你想要看一个人突破困境嘛。哦，好，0223639955，嗨，你好。你好，你好，你是刺青阿叔。哎，刺青阿叔你好。你好。哎，玛丽生日快乐！谢谢谢谢。你现在也在刺青吗？没有，客人刚来，我在弄图案。哦，连弄图都不认真，你从前置作业就不认真，到实际操作、欸，实际操作很认真啊。好的。那个哎、欸，那个什么3D食人鱼，那个很 B 级片、欸。我看的不是3D食人鱼。哦，那是什么？食人鱼。哦，只有食人鱼。他前面没有 3D， 还是后来他出了一个新的3D食人鱼？对，反正就是那两集都很 B 级呀、啊，就是要看那些女生，然后在那边穿个比基尼，然后跑一跑。可是他们都被咬烂，他们被咬烂呢、欸，被咬烂哦。对，那种片就是要卖，又要卖色情，然后又要卖血啊。可是没有，我没有看到任何色情的地方啊。哎，电视台播的、啊。哦，被剪掉是不是？那你看的这个有李麦克吗？李麦克，我记得有一集有那个老老的李麦克猪、啊。哦，有一个人很烦，他是不是就李麦克、嗯，一直穿着红泳裤走来走去？对对对对对对对，那是第四台哦。啊！你看的是第四台哦。Netflix 哪有食人鱼啊？你看都是什么好莱坞电影台那种？对对对对，一定的，一定，不然。好莱坞电影台，我就是转，食人鱼，然后刚开始也
见，那我要看。然后就在那边开始看起来了，我要看食人鱼。我的天哪、啊！马克，你好好骂骂他啦。哎，我昨天看的好像是没有广告的电影台 ，OK， 所以才会看那么快。所以是 HBO 或是 Cinemax， 哎，应该是 Cinemax。OK， 嗯 ，OK， 好的，谢谢，生日快乐。嗯，拜拜。我也都有看过，拜拜。啊，你不喜欢啊？他喜欢啊，嗯、不错吧？好像有点笨的片子。谢谢哦，拜拜，拜拜，拜拜。我是你挚爱，心里才怪。Hazy Yellow， 信你才怪。没有看水淹进去房子，鳄鱼游进去，他要逃离房子了。史前巨鳄哦，不是，是恶魔的样子哦。恶魔，鳄鱼的恶魔，阿库玛。没有啊，这种片我是不会去看啊，尤其越长越大以后越不会去看哦。哎、欸，那个水一直在淹鳄鱼，你不知道在哪，但是你又要穿过那个水域。动脑啊，脑筋动一动，怎么离开？那不是动脑啊，那个剧本都写好啦，你就是跟着人家走而已啊。你可以在如果今天有一个实境秀，然后真的有大鳄鱼，就像我们周末去参加那个失控边缘的那一种，好像还可以想一下，是不是？对啊，那你自己还要动脑一下、啊。嗯，但你是看人家剧本写完就觉得，嗯，这不是无聊吗？最后就是有个结局啊，我也没办法翻转他的结局。就是他要活还是会死掉嘛？然后死的话会选哪一个人去死这样子？哦，通常都一定要死一些人。对啊，嗯，然后通常死的人都蛮不意外的。而且如果你死了一些太意外的人，大家会生气吗？评价会变低哦。B 级片不可以随便惹 B 级片忠实爱好者生气，就你不可以超脱 B 级片公式这样子。对啊，你公式不能超脱太远哦，会生气，他不该死的死掉，会到站哦。嗯。023639955，2:45的哥哥妹妹有意思，今天呢也是广播女神的生日呢。谁谁谁谁？我是欧马克，我是玛丽。嗨嗨，你好，你是谁呀、啊、？Hello， 马克嘛。灿森啊，没错。灿森你好。你好玛丽先祝你生日快乐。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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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我就是今天有去那个，就是昨天玛丽
就是有推荐的那个李记的那个，你马上就去了，百分哇，刚好就是有我听不太到哎、欸，有空，对对对，上班前就是过去就是，所以你有吃到？有，然后刚好等一下你离电话越来越远，我们听不到了。好，有听到了吗？有的。我就是趁上班前就是买过去。哎、欸，又越来越远了。你的电话，你电话怎么会忽远忽近啊？那这样子呢？这样就很 OK。你是不是用无线或者什么？我没有，没有，我可能手机有点怪怪的。哦。哎、欸，又没了。哇，有吗？啊，现在又有了。就是你讲不重要话的时候都会有，但你要讲重要话的时候就会没有。嗨嗨，就是我过去的时候刚好有遇到，就是他们今天好像是内部调整，但是他好像是员工或者是亲友，他可以打七折。嗯，啊，我刚好有朋友好像在里面上班，那很刚好的就是可以进去里面内用。嗯，对啊，那他的肉片吐司和他的厚片，我还蛮推荐的。嗯。对，那饮料的话，它是跟一般早餐店比较特别，它就是以红茶还有一些茶类为主，它反而没有奶茶。嗯，对啊，那它还有一些套餐的，就是炸物拼盘，我觉得口味还不错哦。然后它也可以用，就是Line Pay 啊，跟那个就是接口，嗯，就是很方便，嗯。然后我最后有看到，就是李毅他就是有一个长得很像李毅的，不知道是他哥哥还是弟，就是他们人都很亲切，嗯，对啊，就这样子，很亲切的一间店，就是、好，大腿，谢谢你哦。那就和你们聊天很开心，拜拜，我去上班了，拜拜。02-23-63-9955 ，Hello， 你好，喂喂，你好，我、哦、这个声音偏小好闷哦，哇，这个收讯也偏差。不要挂，等一下有声音吗？他刚说不要挂掉，对，他说不要挂，有声音吗？有声音吗？你是谁？我是牛轧糖，牛轧糖你好。喂，牛轧糖你还好吗？牛轧糖谁还在跟你讲话？你除了我们之外，谁在跟你讲话？牛轧糖，你现在有危险吗？牛轧糖，你把身旁的人都赶走，然后把收音机关掉，请你听，就是我们的电话的声音就好。有，我现在在，我在楼梯间。那牛轧糖，你要说什么呢？哦，我也要祝玛丽生日快乐，谢谢你。然后我明天生日，我也想先讲。我也要祝我自己生日快乐，生日快乐。好，然后我想再许愿说，就是我希望猎人可以再重开。他感觉真的会重开啊，他都开一个 Twitter 账号了。不是，我是开你们的广播猎人、哦。我们的猎人啊。对啊，因为我那时候一直听，然后我听到最后一集，我是为了因为你们听讲一直讲很久，然后我才去看。然后我去看的时候，我听到最后一集，因为你们一直说要听蚁王，我最喜欢蚁王那一篇的。然后结果我听到你们最后一集在讲咒术回战，然后我就，跟不上啊！垃圾频道乱改，跟不上。蚁王的霸气总裁哎、欸，我特蚁王的霸气总裁，他觉得蚁王是霸气总裁、啊。对啊，他就是蚁王为了小蚁王是邪恶的人，对啊，是小麦改变了他，就是一个女生改变了一个霸气。你是哎、欸，我觉得你好像把他想成一个言情小说、欸。对啊，我就是把这个当成一个爱情故事在看。你很强哎、欸！我看到后面的时候，我整个看起来我心花怒放，我就一直跟我男朋友说，这故事就是猎人之中的经典，就是前面那个被扯断手，凯特被扯断手或怎么样，那个冲击我已经全部都忘记，我就是曾经。全力沉醉在那个蚁王的爱里面，这样。你知道一个女孩可以改变一个总裁的想法吗？啊、好可怕、哦！她根本就是完听不进去任何人，然后只有他讲一句话，然后就说我要去保护她，我要去，我这内心的悸动是什么？女人。为什么你讲的好像跟我的印象好中二哦？感觉不太一
一样啊，我就中二。没有，他讲的其实是没错啦，可是就我没有意识到那么浓烈的爱情。我那个时候看的时候，我就觉得不行，他绝对富坚绝对就是在讲爱情，对，就他就是太想表达这个，然后我就想为什么都没有人，然后猎人全部一拍评论就说不喜欢蚁王，不喜欢蚁王，我就觉得。你们都没有看到吗？没有看到那个爱吗？但你知道富坚最后他的爱有做一个小爱大爱的对比，你知道吗？你说就是人类世界那个什么东西？就是对于我本来蚁王他要毁灭整个世界，因为他就是王嘛，所以他一切都目空一切。可是他却为了一个奇妙的流着鼻涕又看不到人类女子感到很奇怪，然后那内心的震荡，那其实是一种小爱。但最后击败他的是小爱吗？最后击败他的是小爱跟大爱一起来啊，就是还有另外一边，就是有人用着人类我每天一万次感恩的政权，带着人类最就是又邪恶哥的那种同归于尽的想法啊！我那时候还想说，啊，就这样子哦，就这样子打倒，这样算打倒吗？这样？那是因为你已经变成蚁王的形状了，对，你已经不是人类了，你知道吗？我那时候就是想啊，就这样，就是他那么强，就是他们已经就是整个进化到就是怎样吃了他又变更强，然后结果就结束的这样子，我就好吧，这样子。好，但反正，那你的男友是霸道总裁吗？不是，但是他看我这样，我觉得，他很过分。他看完我看猎人，然后就说，看完猎人，我希望有一个女朋友会看火影忍者。然后我就觉得，你到底要逼迫我几次？就是我没有办法，而且你们不看火影忍者。所以我们如果看火影忍者，你就会看火影忍者吗？会，我会去看。哇！会。好，我就先讲这里。好，玛丽生日快乐！谢谢。你也生日快乐，拜拜，拜拜。好 M 哦，这个你知道给很多不切实际的想象哎，你看我就是有可能改变一个人，那个人这么的坏，这么的邪恶，可是遇到我之后，我可以改变他。这真是太梦幻了，就是不要想了。富坚他就是在画这个，你没有看到吗？啊，富坚就是画，你没有看到吗？就只能画一些这种小几率的事件才值得画、啊，小几率发生的事情才值得变成新闻嘛，对吧、啊？那些很大几率真正会发生在我们日常生活当中，大家就见怪不怪，就不会是新闻了、啊，对不对？就今天有一个漫画家，就是画，不是他光是想他男朋友想要改变他看火影都办不到了，你还想要改变什么？在城下巨人成了市中心，希望没人记得我成了什么。这支麦克风应该轮到谁了？不想唱这切歌。看到人生几句就够了，好不容易就很恶弱，谁敢在气氛最不可杀，无所谓被切割，换个人想或许更快乐，谁差不都能刚好现在口也很渴。拉拉徐佳莹这张专辑呢，做了一些改变，在第一首主打歌的时候就让我们听到了她的快歌。那拉拉其实唱快歌的 grooving 非常的赞。那这一次的快歌呢，又 sample 了1975年那个时候的 The Stylistic 的 I Can Give You Anything But My Love。然后在第二波呢，才送上了大家觉得哦，对，这就是徐佳莹的拉拉的情歌。现在第三波听到，则是她找到了哇，这个当年拿到了金曲奖之后，然后他们反而没有继续的乘胜追击，等于是过了好久一段时间以后，再让我们听到阿爆。可是再听到阿爆的时候，他俨然已经成为金曲奖评审了。找到了阿爆跟 Brandy 这个组合，然后一起跟拉拉徐佳莹唱了这首歌《切歌》。
身边没人。